动作片在香港电影一直占据重要地位，不少男导星凭借利落勇猛的动作走上了事业的巾峰，但这期间也涌现出很多巾帼不让须眉的武打女星，她们不仅文武双全，容貌更是极佳，虽然有些并不是真正习武出身，但靠一股拼命的劲头，硬生生在男人的地盘打出了自己的天地。上期我们讲了十位腿功最厉害的男打星，那么今天就再来说说腿功超强的女打星。第十位，高丽红。作为第一个香港小姐冠军的高丽红，无论气质还是长相都足以碾压一众女星，初入行时她也是走的颜值路线，随着功夫片的兴起，她决定转型拜洪金宝为师，在师父高强度的要求下，高丽红的武术进步飞快，东方秃鹰中她一改昔日美女形象，变成蓬头垢面又英勇善战的游击队员，让人眼前一亮，特别是在皇家女将中，高丽红与帅气的短发亮相，与对手的那段肉搏成了全片最大的亮点。不过1991年与洪金宝结婚后就淡出了荧幕。第九位，杨丽菁。80年代末因拍摄电影《皇家师姐三》成名，一度被认为是杨紫琼的接班人，以舞蹈演员出身的杨丽菁演起霸气女警来英气逼人，对于武术动作招式力度更是掌握得十分到位，在《皇家师姐》系列中多次展现了她的拳脚功夫，一字马、高踢腿、刚劲有力，一招一式毫不含糊。此外，杨丽菁拍戏时是出了名的拼命，每一场动作戏都是亲自上阵，导致身上受过的伤数不胜数，脸部受伤、韧带断裂、全身瘫痪等，一度让她苦不堪言。第八位，夏光丽。她的名字可能很多人觉得陌生，可提到《新白娘子传奇》中的李碧莲，想必一定会记忆犹新。在剧中的夏光丽清丽佳人，活泼可爱，丝毫看不出当时她已经34岁。夏光丽5岁开始学习武术，20岁以女打星的身份进入演艺圈，先后出演了《棍王》《师妹出马》。凭借矫健的身手、干净利落的武术招式，让他一举成名。随后又与谭道良合作《南北腿王》，南北两派的腿法让夏光丽拿捏到精髓，只身与多位壮汉对打，一双长腿灵活自如，无论侧踢、横踢、后踹，都让人无法反抗。第七位，李赛峰。被誉为动作片中的天使，李赛峰自小学习中国舞蹈，因为经常在外演出被香港无线电视挖掘，长相清纯甜美的李赛峰起初一直走的是玉女路线，而且在无线还一直都是主角，为了打破大众对她花瓶的印象，她决定转变戏路，后来受到导演徐小明的赏识，并将她收作徒弟传授北派武术。对于有着舞蹈功底的李赛峰来说，学起武术动作格外灵活，一招一式都十分有观赏性，特别是腰腿功夫更是游刃有余。在与成龙合作的《威龙猛探》中，犀利的腿法让人惊叹不已，还有电影《天使行动》中他与大导游佳丽的精彩对打，英气逼人有招招致命，不少网友表示看着都肉疼，而李赛峰也自此成为香港女打星之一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拍《猎魔群英》中的一个爆炸镜头时，由于工作人员失误提前按下爆破键，导致胡慧中与李赛峰身体大面积烧伤，也是因为这次意外他就逐渐退出了影坛。第六位，杨盼盼。凭借83版《射雕英雄传》中的穆念慈一角，让更多的观众认识了他。杨盼盼自小学习武术，与林正英同门，师从粉菊花，日积月累的训练使他的腰腿功夫在众多女打星中脱颖而出，进入影坛后，无论武侠还是现代打戏，杨盼盼都是用腿上功夫一招之敌，比如广东靓仔玉中的北方神腿，轰天皇家将中的转身侧踢等等，招招干净利落，精彩至极。其中在皇家飞凤中，杨盼盼绝佳的弹跳能力，遇上敌威也丝毫不落下风。而他也与李赛凤有着同样的经历。2018年，杨盼盼因拍贺岁片《大地回春》的火灾戏份时发生意外，导致杨盼盼的面部、手部严重烧伤，差点丧命。第五位，大导游佳丽。曾被称为日本第一女打星，13岁拜苍田宝昭为师，学习刚柔流空手道，16岁就拿下了日本空手道比赛冠军。后来在师父的举荐下，出演了洪金宝电影《富贵列车》中的日本女武士，一出场就让人眼前一亮，尤其是腿上功夫极为厉害，180度对她来说小。菜一碟，回旋踢更是能达到对方的头部或颈部，极具观赏力。其中最经典的还当属《力王》中的西仓天王，片中他充分发挥了自己凌厉的拳脚功夫，对上樊少皇也丝毫不落下风。
第四位，杨紫琼。从小学习芭蕾舞的杨紫琼，初入行时主要以文艺片为主，随着功夫片兴起，杨紫琼开始转为武打女星，不仅跟着洪金宝学习武术招式，还拜了跆拳道高手狄威为师，仅仅半年时间就练就了一副好身手。皇家世界中的高难度动作都是杨紫琼亲自上阵，特别是腿脚功夫潇洒利落，只身打倒一众混混，咏春中与徐少强的经典对打让人看得眼花缭乱。杨紫琼通过拳拳到肉的真功夫，无论在国内外成功打响了自己名号。可动作片成就杨紫琼的同时，也在她身上留下了各种伤痕。1995年在拍摄《阿金的故事》时，需要她从18米的桥上跳到下面行驶的车辆，也就是这一跳不仅让她颈椎受伤，还断了三根肋骨，差点终身瘫痪。可以说她在动作影坛的玩命程度丝毫不输于成龙。第三位，惠英红。从街头乞讨到唯一一个靠打戏拿下金像奖影后的武打女星，惠英红的实力绝对不容小觑。14岁受张彻赏识，签约邵氏公司，并拜刘家良为师学习南派武术。次年，刘家良为惠英红量身打造了经典功夫片《长辈》。影片中她身穿旗袍，脚穿高跟鞋，利落的腿法，凌厉的身手，让惠英红一战成名。随后又在《夏日福星》《霸王花》一系列动作片中，处处彰显着惠英红硬桥硬马的真功夫。不过武打片没落后，她开始转型为文艺演员，在《心魔》中凭借精湛的演技，再一次获得金像奖影后。第二位，罗福洛。香港影坛中最有代表性的外籍女打星，13岁开始起舞，不仅精通跆拳道、空手道，拿过6个武术流派的黑带，还曾连续5年赢得世界空手道套路组及器械组比赛的冠军。18般武艺样样精通，实打实的练家子。正是因为有着深厚的武术功底，被思源影业公司看中，并在《皇家师姐》中出演凯莉警官一角。片中罗福洛弹跳力极佳，腿法刚劲十足，呈现的棍法也是凶狠快速，杀伤力极强，可以说他的风头一度盖过杨紫琼。富贵列车中与洪金宝的对打，一拳一脚都虎虎生威，无不令观众拍手叫好。第一位，毛英。如果将香港武打女星论资排辈，想必没人能排在毛英的前面。当年风靡一时的格斗游戏《街头霸王》中，春丽的角色和造型就是以她在电影《破戒》中的形象设计的。毛英6岁跟随师傅学习武术，苦练8年，让她成为十大武旦之首，更是合气道黑带3段高手。因为将一位持刀劫匪打到跪地求饶，被邹文怀看中，迁入嘉禾，在电影《合气道》中使用招牌动作连环踢横扫一群对手，还被称为女版李小龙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这部电影中，洪金宝、成龙、梁小龙都在为毛英做配角，他还因此受到李小龙的青睐，邀请他在《龙争虎斗》中饰演李小龙的姐姐。虽然90年代就退出了影坛，但毛英的功夫却是始终无法质疑的。除了以上10位武打女星以外，在你心中还有谁的腿法最厉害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